大家好，我是强子。今天上午我自己回老家了，然后昨天，我们这儿下了半天雨，然后家里的玉米为了防止被雨淋，我们都给它弄到了屋檐下。但是呢，有一部分因为下得太大了，有一部分没有收，是在这个院里的。今天上午我专门回来，把院里的这些玉米也给放到了屋檐下，然后。今天这会儿没有下雨，但是我爸担心会下，所以说也没有把玉米给摊开。爸，你这会儿是让他抛气的是吧？我逮着点逮的厚，逮的厚点也来抛完气。我们家的玉米是前天收的，晒了一天了，所以说相对干燥一点，它不会坏了，最起码。爸，咱今年的玉米，你感觉中没？长的？也长得也中。让那果实呀啥东西？咱玉米这也可好腌着。反正有点欠手啊。中。简单了。中。那我给你打包收了了，我回城里了啊。你不得慌嘛回城里？我给你一块地，我也想洗一个这儿了，好几天没见他。也晒不成玉米，那晒不成天气，主要出太阳了，再摊开晾，再摊开晒。明天你咋晒，恐怕再下了。那搁家也没事儿。你看咱邻居的也搁门楼底下晒着的，晾着的。都搁这晾。是的。我爸担心这个待会儿会下雨，说出门之前把屋顶上的这些玉米给盖住。防止雨淋。这个就3根儿，我再重新给你做吧。啊，4根了是吧？103克。过来泡点菜呀！咱家的青菜。吃饭的。哎呀妈，青菜，这是买的啥呀？这个是买的排骨呗，咱还买的山药哎。这做的那排骨有点淡嘛，这山药汤喝的。啊，我说咱还买的山药。咱爸说今儿个做蒜香排骨。做蒜香排骨。做蒜香排骨。你敢做蒜香排骨了？你走，俺等着吃。咱家的青菜都能干。也做不饭咱家青菜。这是下雨了，它长起来。小可碎的。啊，小可碎的。就拿胖乎的反正。啊，吃胖了。吃胖了。这1、2天没见吃胖了吧？碎着了来了。鸡有点碎了。可碎了，刚才我给它有碎的。哎，老赵，你买的排骨还分2份啊？分2份。从来给我做个汤头来。啊。分2份。啊，一个做汤，一个那个做蒜香排骨的菜，我听你说的。啊。冷水下锅，焯一点水，倒点料酒去腥，大火烧开，把它打下糊沫。炒好的排骨倒在锅里，把大骨头加入葱姜，把骨头先炖炖，待会儿再放山药，先盖上锅盖。西西的妈妈怎么换长袖了？冷啊，这会儿又冷了，下雨了。刚才咱西西想出去的，抱着他出去溜了一下，给他换衣裳，我换衣裳。这样穿那个薄的一点，穿的是加层加一层，冷。那小孩你不走，或者他感冒了，多呗。秋雨就是比较冷，反正这个天赶紧晴了，晴了咱家好晒玉米。屋里热，外边冷。是的。
先把这山药给它选一顿，待会儿给你做个山药汤喝。老早在这儿，老来还知道配山药煲汤。山药好吃啊，山药是个好东西。哎，我以为我看好那个树根呢。以前你当时说跟呢，结果见我现在吃多了，我想是山药才是好东西。待会儿给你做个山药汤喝喝。啊，以前当成树根呢。你看可像树根。老早你在这种啊，这还做配山药哎，在这学的多。先把这山药给你切成块。今儿给学做蒜香排骨，这还不能焯水，先给它腌腌。老赵你会做呗？我能吧？会做小黄杨熟嘞，下雨也没事，下雨也没事，我给家人做个蒜香排骨。啊，那我弄啥呀？待会儿你给我打下手，你煎药没蒸上弄的吗？啊，蒸，好，那你做吧，想学的。先整点食盐，把这葱、姜、蒜倒进去，再整点鸡精，倒点生抽，把它搅拌均匀，腌至入味。别扫地了，我蒜我剥好了，你要那个蒜末，你先整蒜末。我刀工不好，你下一行。哎，我家的行子嘞，好，我去叫这少了，我去给你弄压下去，好。下面要有个大蒜，给它压成蒜末，我先给它切成片儿。再撒点淀粉，待会儿好炸。把这排骨给它炸下来。把这红枣、枸杞放进去，还有这个山药放进去。这个山药好倒锅里，再加点食盐，盖上锅盖。这个排骨炸到这个状态就可以了，发黄一点的。咱做这个蒜香排骨，把这个蒜给它倒这儿，给它煸香，倒点生抽。再加点洋葱，加点红辣椒粒，把排骨倒进去，再撒一把小葱。也炖好了，我给它盛出来。汤里我再撒点小葱。俺爸做的这个蒜香排骨。做好了，让我品尝品尝的哈。蒜味可足，肉也可嫩。这蒜味可香哈。先炸后炒是吧？哎，不在乎起这个蒜香，这蒜味都可香。蒜香排骨都是蒜香，离不了蒜。这色样可以啊，看着好看啊。还有红的，还有绿的。吃的都蛮味儿。中啊，可以，肉也会要哈。我想让恁爸那个到那边学会煮这菜的。这个
这2天下雨没事，心情好。我也希望这天可以快晴了，咱们过来玉米再晒晒。说的今儿边都没雨嘞。明儿晴天。晒晒。等于晒干。这天还是可以一个中午那会儿2天晒哪都是晒干了。有好天2、3天。都不碍事了。这山药切的有点大了，你别介意。没事，他知道熟，大了也好吃。大人也说，山药是黏的，不一样啊。大块的照样，跟这肉块一样，还肉块多大？那叫人家做的肉块都看大。这是那排骨那头啊。这个山药的面，头啊都适合做这个汤。这肉也可不少啊，你看，这上肉。好，这边光喝汤啊，咱先吃这个蒜香排骨，这个有味儿。吃点排骨，吃米饭。吃米饭，吃排骨，少吃点米饭，多吃点肉。这个菜让我吃点菜。我这一个是脆骨，脆排，那也可好吃。这光吃排骨呀，还有青菜了。怎么吃青菜？你看这老赵，你叫俺俩吃青菜，你吃排骨。排骨还没吃够呢。吃了，你说那好吃，多吃几块。中，俺吃了这个排骨，俺是吃青菜。汾州大肥。这上海青，和青菜。汾州大肥，吃的不累。吃的不累，好。老赵，你今儿煮这个蒜香排骨好吃，多吃点肉啊。我吃不少，你看这有盘子不足。这个还高着的吃吧。吃的有。你看啃出不足来，啃盘子来。我再吃吧。我吃个青菜，这个青菜也好吃。